对，怎么讲？这是一个女生的故事。那她告诉我，她被甩了，然后呢，就是她很难过嘛，那她就边哭，然后边哭边对着我笑。她说她前男友对她很好，对。然后呢，我就觉得，所以你是在炫耀你的眼泪吗？好，那小安现在准备好了呢。好，那接下来这首歌呢，我要邀请到今天最可爱的特别嘉宾 David 简廷卫上台。简廷瑞，他最近拍了一支超级可爱的广告，就是跟简曼书的全家广告，那大家可以去上网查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简廷瑞。那今天很开心看到这么多朋友来看小安森林公园的表演，那我也很开心可以当他们的特别嘉宾。那今天应该算是我跟小安第一次的公开演出，那希望大家可以玩得开心。那我们接下来要带来的是张震岳的《自由》。我知道，就是他。
David 要带来他对，因为今天很开心，就是可以到这边，表演，这算是就是我们第一次的公开表演，所以我们非常的开心，希望可以跟就是台下的人可以拍一张照片，就是做纪念。所以我们要请，来麻烦最后面的人也想办法露出您的脸，好吗？来，把手举起来，或者是想办法可以就是让你就是到粉丝页抓照片的时候说，哎，这是我哎，好吗？好吗？好，是这样。找位置哦，来自己找饭吃哈，找位置哈。来，要数1、2、3啊！你拍完。1、2、3。10连拍好了啦。10连拍这么强。大家表情都一样。为什么会要拍？行不行啊？让这两个女生是尴尬。哎，不能拍。来，先看他那一只。来，1、2、3。好，来，大家看我这一只。来，大家比手势耶，好啊，会夜战啊。多发一张啊。好，大家拍个50张。好的。老师腰力很好。那接下来呢是 David 的表演时间。David， 你今天要唱什么歌呢？我今天要带来的是陈绮贞的80%完美的日子。那因为我就是一直都很喜欢陈绮贞，那我觉得她的歌听起来都很舒服。然后这首歌，让我觉得有多一点就是慵懒的感觉。那我希望可以唱给大家听。那现在就请欣赏 David 带来的80%完美的日子。我捕捉精彩的画面，可是一闭上眼，颜色就褪掉了。我穿上最舒适的 T 恤，可是一脱下来，身体都僵硬了。我选择我最想要的，可是一个人了，反而笑开了。我丢弃对我最好的，可是一转身了，全部都回来了。你知道有一天，我彻底昏睡了，我太累了，我放开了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失去了，太矛盾了，眼泪掉下来了。
那接下来呢，又到了森林木乐团的时间，他们今天要表演他们今天最后一首的自创曲，我们就把时间再交给森林木乐团。对，好，我们小安是，大家都知道小安是新闻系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刚把时间交给我们，等一下还要把画面还给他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那就问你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带来我们乐团今天的最后一首歌。好，如果喜欢我们乐团的歌，像是第一首刚刚小安唱的那首《雨一直下》，或者是我刚刚唱的《炫耀眼泪》，大家等一下带来的《城堡》的话呢，请上我们的粉丝专页。对，台湾这个小小的地方呢，有3个不同的森林乐团。对，有叫森林木乐团，也就是我们，然后呢有叫森林合唱团，还有那叫什么森林乐团，对，还有森林乐团。所以上网搜寻的时候，请认明森林木乐团 Six Wood， 对，有6个木头 Six Wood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？对，接下来呢？对。为什么有6个木头？因为我们团员都姓林，然后我们今天的生火星老师呢，他也姓林。所以他加入我们的话，就变成森林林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好，那接下来就大家让我们最后一首歌，不然我等下被轰出去。好，城堡。我的地方，试图迈向前方。
再一次跟大家提醒一下，我们不是森林合唱团，也不是那个森林乐团，因为真的很多人去加他们的乐团，然后说我们按赞啊，我们按赞啊，这样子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是森林木乐团，耶、Six wood。对，注意物质要加 s， 因为物的是可数的。好，那接下来，让我们就像刚刚的把画面还给小安。好，时间过得很快，就是马上到了今天的最后一首歌。但因为是最后一首歌，所以我要再邀请我的好朋友 David 上台，跟我一起合唱最后一首歌。今天真的很感动，就是到场的每一位朋友，就是你们有从外县市来的吗？有，谢谢，真的超感动的。可以请问一下，最远是远到哪里？屏东的朋友。握个手啊！有没有澎湖的朋友？花莲的朋友太远了。麻吉呢？那我们现在就要带来今天的最后一首歌曲，是李心洁的《爱错》。会唱的，请大家一起跟着唱。哎，你再讲一下那个抓照片的故事啊，对，就是刚刚拍的那个照片会放在粉丝专页上面，就大家可以上网去看。什么专业呢？安杰西粉丝专页，安是安全的安，杰是女部的杰，西是希望的希。谢谢。谢谢。花莲的朋友啊，不是花莲的朋友，台北的朋友吗？好。
谢大家，希望大家有个美好的夜晚。好的，那接下来呢是花儿与阿麦的表演啊，大家可以继续。